快就回来了？我还想说去拜见一下梁老将军和王老将军。两位老将军这么快就回去了？在厅里坐着呢。听说你晕倒了，两个老人渣派我回来看看你。我什么时候晕倒了？你要不晕倒，我就要晕倒了。怎么了，夫君？出什么事儿了？你们俩是不是有什么事儿没告诉我呀？我正想告诉夫君呢。昨天我和老四干了一件大事儿。我猜猜是不是俩人假扮黑社会去把人南门酒肆给砸了呀？夫君真是料事如神啊！不过还不止呢。还不止？你们俩都快成红星13妹了。姐夫，当然不止了。我跟我姐一去把他们家酒具全抢过来了，现在在咱家后院柴房开工呢。好样的，真是好样的，好的不能再样。我才刚出去1天，你们俩就闹出这么大事了，我怎么就没看出来你们俩还是黑道双姝啊？谢谢夫君夸奖。谁夸你了？现在梁王二渣到我们家来告状来了。啊？要不啊，咱就别等了。哎，这不合适吧？咱们毕竟是客呀。哎，你去看看，你的王家小子怎么到现在还不回来呢？哦，好嘞。哎，不对，回二位老将军，我们家小侯爷平时最在乎这夫人的身体了，别说闹个小病小灾了，就是平日里喘个大气儿，我们家小侯爷就得请半个长安城的大夫过来瞧病。您说我们家大夫人刚刚这个晕倒了是吧？怎么能这么快回来呢？可是我们俩到此是有事情相议。哦，二位老将军稍安勿躁。是这样，我们家夫人呢晕倒了以后醒过来以后啊，我们家小侯爷就回来了。二位老将军吃饱喝足，这个吃饱喝足了以后啊，好跟我们家小侯爷商量国事不是？好的，小的先下去了。快啊！哎，我们先吃了。夫君，是我没有想那么多。哎呀，姐夫，这事别怪姐姐，都是我的主意。虽然是老四的主意，但是骂骂也就行了，别重责。行了，你们俩还真是亲姐妹啊，互相包庇，我谁也不杀，行不行啊？你们俩呀，想法是好想法，但是缺少一点经验。你们想啊，他南门酒肆明摆着偷咱们家的秘方，为什么我一直没有采取行动？夫君大人有大量呗。咱们俩到底是不是夫妻？你了解不了解我呀？我从上到下，从里到外，哪一点表现出我大人有大量啊？我就是一个小人，是一个真小人，一个唯利是图的小人。我之所以让南门酒肆存在，就是因为我唯利是图。夫君这是何意？那南门酒肆明明就是抢了咱们家的生意，他倒了，对咱们家有百利无一害。夫人呐，这你就错了。咱们家的酒好是好，但是贵；人家家的酒呢，差但是便宜。本来就是针对不同层面的客户群。你说你现在非得把人酒肆给砸了，现在这种酒只有咱们家一家独占。你想，将来得有多少王孙贵族到我们家来找茬啊？就算咱们家侯府有名气，又有兰陵公主撑腰，那又能撑多久呢？啊，这南门酒肆的存在本来就是为了给咱们遮风挡雨，你现在没了，本来咱们还可以在背后偷着数钱，偷着乐，现在呢没了。哦，我明白了，姐夫，这南门酒肆众多，都有大户关系在背后撑着呢。这南门酒肆虽小，却能安安稳稳地生存这么久，肯定是有关系啊。没错，这也有可能是他们的酒好，客户喜欢，自然就能生存啊。不，这酒好关系不到，你店就开不成。你店开不成，酒再好也没生意啊。看来做生意啊，看似拼的是本事，实际上拼的都是跟朝廷的关系。你看看，你妹妹已经上道了啊！哎呀，算了，这事儿也怪我，没早跟你们说这层关系，要不然今天也不能闹成这样。那夫君和老四的意思是，这南门酒肆是那梁将军和王将军负责绕开？那也
也说不准。但我觉得这梁王二渣为了一个94就跑到咱们家来闹也不至于，所以这里边可能还有点什么别的关系。那现在怎么办吧？那俩人在客厅堵着呢。那还能怎么办啊？躲也躲不了。老四，你先把饼放下，还得麻烦你再去南门一趟。好。呀，哎呀，小的罪过呀！梁老将军、王老将军，哎呀，让你们久等了，不好意思，见谅见谅啊！哦，哎呀，我家夫人啊，最近身体欠佳，所以哎，恕罪恕罪，久等了。算了算了，你二人夫妻情深，实才你的下人都说了，我们俩今天来呀，不为别的事儿。就找你来聊聊南门94。啊，对，刚才啊，夫人好不容易醒了，我跟她了解了一下情况。之前我夫人跟南门94的老板是有一些误会，不过现在已经都澄清了，所以两家都相安无事。相安无事？哎呀，你把人家酿酒的工具都搬到你家了，还相安无事？哎，梁老将军别激动啊。是这样的，夫人呢已经按照市价把钱交给了南门94的老板，所以啊，这是租。屁话，人家根本就不想租。那夫人就没跟我提过了。反正他们说，他跟老板是谈好条件的，而且有字据在此啊。哎，你看，梁老将军。这种强买强卖的字据要它有何用啊？老梁，有话好好说啊！哦，哎呀，我明白梁老将军的意思了。哎呀，小的愚笨，小的愚笨。原来这南门94是梁老将军的产业呀！哎，你少胡猜啊！哎，我是什么身份呢？为了一个小小94，我出头。老板，什么事啊？哟，涨行市了呀！一直就这行市。昨天你怎么不这样呀？这昨天是昨天，今天是今天。哎呦，可是姑娘，我还是昨天的姑娘。你敢打我？你好啊你！怎么了？是不是想去告诉梁老将军呀？哎呦，你可能不知道，梁老将军这会儿正跟我姐夫在侯府喝酒呢。对，你可能还不知道，梁老将军跟我姐夫一样，在军队供职。哎，二娘子，让他去。怎么着？进门是客，不能让我这样干等着吧？还不给我拿个椅子凳子的，让我先坐在这儿。那可能是小的会错意了。哎，你会不会错意我不管，总之啊，你小子现在就把拿人家的酒具还回去，啊，要不啊，老夫踢烂你那个屁股！老杨头，不在这一时啊，可以明天还，明天还啊，是不是？走。是啊，可以明天。是啊。小侯爷，小侯爷啊，小侯爷，大事不妙，大事不妙了！怎么了？夫人她那边……哎呀，你别跟我说，你那个侯夫人又晕倒了。哎呀，夫人呐！
哎，怎么会这侯夫人病得不轻？涨工钱，涨工钱！小蝶你真棒！那是不知道说什么的时候就哭，女人都会。所以刚才我也跟着哭了。哎，不对，我是汉子，我不能哭。谁信？你必须承认我是汉子。夫君怎么样？这俩老头儿，一个唱红脸，一个唱白脸，一唱一和，却来者不善。看来只有等老四的消息了。老板，老板，怎么样了？四小姐，要不然咱们屋里请。屋里请就不必了吧？可是梁老将军给了什么指示了？这小的有眼不识泰山，我不知道小姐家与梁将军交好。现在知道了。现在知道了，现在知道了。可是晚了。完了！四姑娘，四姑奶奶，这又何必呢？您何必呢？那就要看你跟不跟我说实话。说实话，我都说，我全都说，我全都说。夫君，天都黑了，老四怎么还不回来啊？放心吧，老四做事儿有分寸。那前厅那两位，有栓子跟小蝶在那儿呢，你放心吧。哎，王老，哎，别睡了，别睡了，这天都黑了。哎，那王子豪怎么还不来呀？是啊，这是不是跟咱们故意耗时间呢？不成，我得去找他。哎，你一个堂堂的大将军，去您那院看夫人，成何体统？那咱们也不能在这干耗着嘛。来人，来啦！二位老将军，您二老有何吩咐？去看看你家侯爷的夫人病好了没有？哎，快去，快去，快去！哎，得嘞，小的这就去。对了，二位老将军，后厨已经做好了饭菜，要不先吃完饭再说？先吃什么饭呢？正事要紧，快去！既然如此，那蒸羊羔、蒸熊掌、蒸鹿影、烧花鸭、烧雏鸡、烧子鹅、卤煮咸鸭、酱鸡腊肉、松花小肚、晾肉香肠什么的，就都不上了。梁老头，要不然咱们边吃边等。得嘞，小的这就去办。景哥，怎么样？都问出来了。说呀。这个南门酒肆的老板跟梁建芳本人并无交情，但是好像跟军中有瓜葛。军中？什么意思？军部现在定期采购南门酒肆的酒，军内老板说，借着这次禁酒令，军部好像已经上报朝廷，让这南门酒肆特供军队用酒。完了，那两个老头子肯定是在部队里面推广我的那个高度酒消毒法了。完了，这次这个秘方要不保。可是，军部现在只让老板特供军队用酒，并没有让他交出秘方呀。那南门酒肆连我们家都斗不过，他能斗得过军队吗？你别小看了军队，就军队那帮人，战时不知道有没有用啊，但平时绝对就是一帮臭流氓。你看吧，不出数月，这高度酒肯定要在各大酒肆传开了。完了，这次事儿大，姐夫我错了。行了。
你也算是歪打正着，要没有你这么一错，我们也不能提早知道这个秘密。现在最紧要的是想个办法，怎么能保住这个秘方。可是俗话说，自古民不与官斗。这次，咱们也算是遇见克星了。夫君，我倒是有个法子，但是不知道有没有用。先说来听听。真好吃。哎，那个菜你都吃了，我就没夹几筷子，给我。哎，给我。来，你吃这个。哎，杨老头，这王子豪，对，王子豪。哎，梁老将军、王老将军，哟，这饭菜可还可口啊！饭菜什么呀？啊，现在就不是说饭菜的时候了。来，我问你，这南门酒肆，哎呀，这南门酒肆不重要，哎，这酒才重要，是不是？来，老将军，我给你们满上啊！哎呀，你呀，还真是有两下子，老夫真是小看你了。是不错，这南门的酒肆啊，哎，根本轮不着老夫去管呐，啊！可是他家的酒，比你老丈人的酒，那便宜的不是一星半点儿。军内现在呀，都用这个高度酒，为将士们是消毒疗伤，用量极大。所以啊，这南门的酒肆不能倒。哎，子豪啊，这高度酒啊，这不仅仅是酒，更是药。你一家独占，制定价格，这不太好啊。两位老将军的意思我明白，这身为大唐男儿，自当以国为重，是不是？所以呢，小的也想出了一个一劳永逸的办法，不知道两位老将军有没有兴趣听一下？哎，那除非是把你家的秘方拿出来，啊，除此之外，我还不知道还有什么样的一劳永逸的法子呢。哎，梁老头，人家那是祖传，哪有向人家要秘方的这个道理？哎，是吧？梁老将军说的是，实话当真啊，千真万确。你看，我王家祖上助先皇开国，有立国之功，到了我这辈儿，又岂能辱没了先人的威名啊？所以小的自愿献上秘方，以助我大唐隆威啊！好，这样好啊！哎呀，不对，这小子油滑得很，他不会轻易的献出秘方，这里面有蹊跷，肯定有蹊跷，绝无蹊跷。梁将军，我家这个酒啊，是正宗的高度酒，跟那南门酒肆比起来，只可能好，不可能差。所以呢，如果梁将军用我这个秘方酿出的酒，没有现在我酿出的酒这种纯度，那小的愿拿人头谢罪。那既然如此，你就把秘方拿出来啊！只不过呢，你看，这小子，我知道他有后话嘛。说来听听。只不过呀，这个秘方虽然献出去了，但是这个造酒工艺依然很复杂。我就是怕其他的那个酒庄它应付不了。你小子别给我玩心眼，你就是图个奉旨酿酒。是独家奉旨酿酒，特供军中。好，应你，明天我就去启奏皇上啊，检你奉旨酿酒。哎呀，好啊，那就托了两位老将军的福了。来，那个择日不如撞日啊！哎呀，真是小的的荣幸。哎，敬你们！哎，我干了。夫人，夫君怎么说？先出去了。夫君，其实我刚才也就是那么一说，后来仔细想想吧，又心有不甘。你说
说咱们家那么好的一秘方，够咱们3代吃喝不愁的了，就那么轻易的献出去了。哎呀，夫人呐，你怎么一会儿像柯南，一会儿像憨豆呢？俗话说，不怕贼偷，就怕贼惦记。咱们家那个秘方已经被人惦记上了，那不保也是迟早的事儿啊。所以还不如化被动为主动，先把这个秘方给献出去，还能换个独家酿酒权。就算呢，将来这个独家酿酒权也不保了，那也是商对商的关系，绝对不是跟政府挂钩。只要是这样，咱们家就可以保住。那这独家酿酒权能坚持多久呀？那谁知道呢？反正搞垄断长不了，能坚持多久就坚持多久吧。哎，不过就算咱们家没有这个独家酿酒权，不是还有花露水生意呢吗？再退一步讲，就算是连花露水生意也没有了，不是还有我呢吗？只要有我在，保你们俩有饭吃。我就知道我们家夫君是大唐最聪明的人。哎呀，我们家夫人也不差呀，给我献了这么一个妙计。王公公，近日本宫身体不适，没有陪陛下上朝，可有大事发生？最近几日朝中没有什么大事儿，只是皇上准奏了一些大臣们关于禁酒令的建议。都有些什么建议？说来听听。都是些细枝末节，什么尽酿不尽喝、独家奉旨酿造之类的。都禁酒了，怎么还酿酒？这是梁将军的建议，用高度酒在军中充当药物，驱毒疗伤，因此得选一下可靠的酒坊帮着酿造。选的哪家呀？好像是王修的老丈人家的。娘娘。没你的事儿了，下去吧。诺。哎，四姑娘，你快去看看吧，咱家院来了好多人，走，快看看去。谁来了？出来！我们出来！小侯爷，不好了啊！怎么了？胡账房说呀，咱们家蒸酒作坊那边被人给围了。啥？我说你小子死命拦着我，是不是你的作坊里藏了什么见不得人的东西？嘿，崔爷，我告诉你啊，这作坊里啊最见不得人的就是我。要不崔爷把我带走也查查去？幸亏栓子及时报信儿，多余的酒和账本都销毁了。好，但是姐夫，咱家现在这么让人堵着，粮食根本运不进来。今天酿的酒还没往上1万多呢。看来是时候强援出马了。又走过了一个城，又爱上了另个人之后，给你唱过的情歌，唱给别人来感受。谁说得不到的就不能再深情的歌颂？情歌没错，错的是感动。一个被爱的人爱了别人，凭一句自由，跟着另个人把曾经的人忘掉之后，抓不到的幸福越用力就越换来落空，苦涩后懂释怀里有自由。爱了几分，旧的很几分，岁月冲淡了认真，谁都能说天长地久，谁又能真的跨越千年厮守？当冬天落幕，春天悄然来临的时候，人生本来是场